让我们翻开你手上的圣经，马可福音第十二章。我们翻到马可福音第十二章，如果是教会座椅上的圣经，是在第65页。今天我们所要一起来读的这段圣经，它是一个耶稣讲了一段长长的比喻。耶稣为什么要讲这个比喻呢？耶稣讲这个比喻的处境，是在耶稣在世生命的最后一周，在11章的时候，他进入了耶路撒冷。到了第12章，耶稣是第三次，或者说第三天进入耶路撒冷城。他每一天进城，然后就会出城，住在外面，第二天早上再进城。而今天我们所要看的第12章，就是耶稣第三次进入耶路撒冷城，在圣殿里面和当时的法利赛人以及文士，他们有一些对话，而且是非常激烈的对话。耶稣第一次进入耶路撒冷，在他生命的最后一周，记载在前一章，也就是11章。耶稣第一次进去的时候，天色已经晚了，他就到处走走看看。到了第二次，耶稣再进入耶路撒冷，他第二天进去的时候，非常著名的，他洁净了圣殿，他赶走了在圣殿里面做买卖、做交易的人。显然你会感觉到好像张力渐渐的升高。耶稣第三天进入耶路撒冷的时候，他就直接面对了法利赛人以及文士对于耶稣权柄的质疑，因此就产生了一段对话。让我们一起来读第十二章的第一节到第十二节。请，耶稣就用比喻对他们说，有人栽了一个葡萄园，周围圈上篱笆，挖了一个压酒池，盖了一座楼，租给园户，就往外国去了。到了时候，打发一个仆人到园户那里，要从园户收葡萄园的果子。园户拿住他，打了他，叫他空手回去。再打发一个仆人到他们那里，他们打伤他的头，并且凌辱他。又打发一个仆人去，他们就杀了他。后又打发好些仆人去，有被他们打的，有被他们杀的。原主还有一位是他的爱子，末后又打发他去，意思说他们必尊敬我的儿子。不料那些园户彼此说，这是承受产业的，来吧，我们杀他，产业就归我们了。于是拿住他，杀了他，把他丢在园外。这样葡萄园的主人要怎么办呢？他要来除灭那些园户，将葡萄园转给别人。经上写着说，匠人所砌的石头已做了房角的头块石头，这是主所做的，在我们眼中看为稀奇。这经你们没有念过吗？他们看出这比喻是指着他们说的，就想要捉拿他，只是惧怕百姓，于是离开他走了。这里的他当然就是指的耶稣。那些听耶稣比喻的人，或者听完之后心里不高兴想要捉拿耶稣的人，这群听众就是法利赛人和文士们。耶稣讲这个比喻，哇哦，看起来非常的血淋淋，是一宗凶杀案。耶稣讲这个比喻要告诉那些听见的人什么事情呢？好像我们看起来讲的不明不白，听见的人他们却听懂了，而且听完之后心里还有情绪的反应，显然是听懂了。耶稣到底要告诉他们什么事情呢？就如同我们刚才说的，耶稣讲这个比喻的原因，是因为这群听众质疑耶稣的权柄。
我们刚刚说，耶稣前一天来到圣殿，推倒了那个贩卖鸽子兑换银钱做买卖的交易的场所，他洁净了圣殿，因此这一群人就来质问他，凭什么权柄？你凭着什么来做洁净圣殿的这个事情？耶稣反问了他们一个问题，在第十一章的最后，耶稣没有直接回答，耶稣就问他们说，那你说施洗约翰凭什么权柄呢？结果这一群问耶稣话的人被耶稣这么一反问，就开始想东想西，哎呀，万一我们说施洗约翰的权柄是从神来的啊，跟我们说耶稣施洗约翰的权柄是从人来的，好像怎么讲都不对，又不敢得罪百姓，又不敢承认神的权柄，所以呢他们就支支吾吾。耶稣就说，如果你们支支吾吾的话，那我也不告诉你们我的权柄是从哪里来的。我的意思就是，你会发现耶稣显然不想跟他们进行很多很细节的过招或者是语言的游戏，耶稣直接用了一个比喻来点出，来揭穿这一群听众内心到底在想什么。你有质疑过人的权柄吗？或者你有质疑过上帝的主权吗？你有质疑过上帝对你或者任何人对你的权柄吗？你会发现，当你在质疑别人的权柄的时候，往往不一定是你真的想要找到一个真正有权柄的人，往往你要表达的是，没有人可以侵犯我自己的权利。当你质疑别人的权利的时候，往往你要表达的是，没有人可以侵犯我的权利，你凭什么做我的主宰？这一群法利赛人，这一群文士也有类似的心境。耶稣在他们的身上寻找不到一个真正体贴他心意的人。为什么我今天的题目要叫做耶稣的 X 档案呢？好像有点悬，是吗？你看过 X 档案这个影集吗？在十多年前，他们到处发现了很多的案件，刑事的案件，而仿佛里面都有一些外星人的痕迹。在这一个追寻的过程，探案的过程里面，其实这两个男女主角，他们带着截然不同的世界观，他们带着截然不同的世界观，他们看到同一个刑案，他们就有截然不同的解释。我不是说耶稣是外星人，我的意思是说，当我们面对主的时候，我们必须带着一副截然不同的眼镜与心态，而耶稣在寻找能够体贴他心意的人。这一个 X 档案，这一个来到主面前面对上帝权柄的这一个挑战，对于动机不单纯的人而言是无法理解的。法利赛人和文士为着政治的缘故，他们要讨好或者他们要笼络这一些群众，他们是一个犹太的议会的成员，或者他们带着利益的角度，他们就来用这样的做出发点来面对一个权柄，上帝的权柄，一个真理的问题的时候，他们是不会得到答案的，反而显出了他们的虚伪。他们如果愿意真正的面对耶稣基督权柄的来源，其实很简单，因为当施洗约翰为耶稣施洗的时候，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他们努力的好像要找出，要说服要找出一些证据，他们却没有用一个愿意的心来面对真理。这个时候总是无解，如果你戴了一个错误的眼镜，有一个不对的动机，你永远无法在福音面前找到真正的答案。面对福音的时候，人所带着的态度是谦卑以及信靠。前两天有个同学传了一个网络上的文章给我看，他问我有什么意见。那个文章是说科学终于证明了没有上帝，他举了很多科学的证据，写了一大篇，他说你有什么意见呢？他是一个基督徒，他说那我会怎么回应这篇文章呢？我就说，好在科学没有证明有上帝，如果科学证明了有上帝，那么为什么我要相信上帝呢？若我们戴着不同的眼镜，我们很难跨越进入到福音的面前。那个障碍可能是政治性的，可能是利益性的，也可能是所谓科学性的，这重重的障碍拦阻了我们来到神的面前。耶稣用了一个比喻就挑战，就揭穿了他们的真相。
我们要来看一看耶稣这个比喻如何揭穿了他们并不顺服在上帝权柄下面的真相。比喻是比较难解释的，比喻很容易理解，但是比喻很难解释，就好像笑话，笑话一旦解释了就不好笑了，对不对？最好笑的笑话就是讲完之后什么都不说，然后全场哄堂大笑，大家都知道在笑什么，可是旁边的人就想说这有什么好笑的。如果你把笑话从头到尾解释完一遍之后，你理解，可是它就不好笑了。同样比喻有异曲同工之妙，耶稣讲一个比喻就让当时的人一听，哎呀，完全的当头棒喝。但是过了2000年之后的我们，当我们把比喻解释完了之后，我们可能觉得那你明讲就好了嘛，干嘛讲个比喻呢？那么因此呢，我们现在呢就要来看一看到底当时的听众听见了耶稣这个比喻里面的梗是什么，就好像那个笑话的那个核心没有说出来的那个梗是什么。当时的这群听众，他们是标准的犹太人，他们是文士，他们是法利赛人，他们是一群宗教的领袖，他们听见了什么呢？这一段比喻耶稣就如同我们刚才所念的，他说有一个人有一个葡萄园，那个他把这个葡萄园租给了一些佃农，然后呢他要定期来向这些租他葡萄园的人来分这个租金，可能是一些葡萄的收成等等。他每一次派人来收租金的时候呢，就被人家打，他派了好几次的都被打，或者呢还后来还被杀。哇，这个佃农实在是很凶狠，对不对？最后主人心里想，我派我儿子去好了，他们总会尊敬我儿子吧。足不料这一群佃农想说，哈哈，你派儿子来太好了，儿子杀了葡萄园就是我的了，我就可以继承了。耶稣的比喻最后说，那么你说这个主人该怎么办呢？他会把葡萄园让给你吗？当然不会，他会亲自出马把你们赶走，然后把葡萄园转租给别人。这个比喻就是这样，他们到底听到了什么呢？我们今天做一个基督徒，我们从这个基督教的眼光来看，哇，仿佛这个比喻有一个非常清楚的十字架救恩的脉络。可是对于当时的人，他们大概没有上过核心教义，他们也不太知道基督教的内容是什么。那一群犹太人，他们听见最明显的话就是葡萄园，葡萄园就如同我们前面耶稣讲过的无花果一样，它就代表了以色列的这一个民族。因此耶稣讲的这个比喻不是一个隐藏版的救恩大纲，耶稣讲的这个比喻对于当时的听众而言，他要挑战他们，或者他要重申的是上帝的权柄。上帝是那个葡萄园的主人，而上帝对这个葡萄园有权柄。耶稣也用这个比喻间接地回答了他们质问，他们质疑耶稣权柄来源的这个问题。葡萄园代表了以色列，象征了以色列的民族。在先知书里面很清楚地讲到，万军之耶和华的葡萄园就是以色列人的家，他所喜爱的树就是犹太人，就是那个树，葡萄园里面的树，他所喜爱的树就是犹太人。以这个葡萄园为背景的比喻就是指着犹太人说的。而这个比喻之所以一直不断的前进，这个比喻的故事可以不断的发展，只有一个动机，就是原主派人来收租金。他派了一次两次三次三番两次的派人，而这一些佃农打他们杀他们，最后连儿子都杀掉了。这一个事情就促成了这个故事不断往前走的一个动力的来源，原主向他们收取所应得的分额。我们刚才所念到，他们既然承租了葡萄园，他们当然应该要有付租金的义务，这是一个权柄的关系，这是一个主权的归属的问题。你既然承租了葡萄园，你分享了这个葡萄园里面一切的收成，你就应当要有付租金的义务，这是一个权柄的关系。但是这群佃农似乎试图想要颠覆，想要扭转这个权柄的关系，他们想要拥有这个葡萄园，而他们甚至把主人的儿子都杀掉了。在罗马书第九章里面说，犹太人是上帝的选民，他们有儿子的名分、荣耀、诸约、律法、礼仪、应许都是他们的。保罗很清楚的在罗马书里面再一次回顾他自己犹太人的身份，以及他的犹太同胞。他说，我们犹太人是上帝的选民，有儿子的名分，分享了上帝的荣耀，
并且上帝与我们立约，这是一个多么特别的权柄和身份呢？上帝赐给犹太人法律，上帝让犹太人有敬拜神的知识，上帝也用他们也拥有神所给他们的应许。罗马书第九章说，这一切都是他们的，他们享受上帝的荣耀与应许，也必须遵守与上帝所立的约和律法。在旧约的历史书里面，我们不断地看见上帝要人遵守他的律法，而人违背他的律法的时候，上帝会惩罚。但是这一群葡萄园的佃农们，他们以为园主天高皇帝远，他们以为园主管不到他们，他们甚至以为可以用自己的计谋跟聪明来得到整个葡萄园的权柄，而却忘记了，或者故意忘记了，葡萄园是属于主人的。所以园主要回来重新重申他的主权，收回人们的自以为是，收回这个葡萄园，要把葡萄园转租给别人。对于当时的听耶稣讲比喻的这群犹太人和这个犹太议会里面的这些当权分子而言，上帝要收回犹太人所享的特权，把权柄赐给那些愿意接受福音的外邦人。这群人听得明白，这个比喻很清楚地暗示了他们权柄、主权或者他们的身份，上帝是可以分给别人的。如果你是一个基督徒，我们对上帝在我们生命中的主权有多少的承认或者是流露出来呢？谁可以对你的生命跟生活拥有权利呢？是上帝吗？谁可以对那个葡萄园的那些佃农有权利呢？当然是园主，但是他们处心积虑的要夺去，或者自以为自己拥有这个葡萄园。谁可以对我们的生命和生活有权利呢？上帝可以拨开我们的生命，流露分享给众人吗？每当我们在圣餐的时候，主就再一次提醒我们，这是我的身体，你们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那个如此行不是吃饭的时候把饼拨开的如此行，那个如此行是我们的身体应当拨开，以至于我们的生命的每一天，就是在纪念主耶稣基督在我们身上的权柄。这是主所做的，众人应当以为稀奇。耶稣在比喻的最后就用了诗篇118篇说，这是主所做的，我们的眼中看为稀奇。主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做了奇妙的工作。主在耶稣在这个比喻的最后说，匠人所丢弃的石头已经成为房角最重要的石头。对于当时的听众而言，这是一个讽刺。专业的工匠所丢弃的石头，在创造万有的上帝眼中却成为了最宝贵的。耶稣在讽刺这群专业的宗教人士，距离他们所标榜的上帝多么的遥远。专门做房子的人所丢掉的石头，居然在创造上帝的眼中成为最宝贵的。这是一个讽刺。初代教会一直要等到耶稣复活了之后，才用这一段圣经来描写被钉十字架上的耶稣是救恩的来源。对于当时的听众而言，他们大概没有听到这么深刻的意思。他们当时的听众，他们所听见的就是这是一个讽刺。他们不愿意承认耶稣的身份和主权，但是作为一个专业宗教分子，似乎他们所丢弃的却被他们所标榜的上帝认为是最宝贵的。对于当时的人而言，他们不愿意失去自己任何的权柄，他们当然不愿意承认这位耶稣的权柄是从上帝来的。我们所看到的这一段比喻，是耶稣第三天第三次进入耶路撒冷所要宣告天父的主权。耶稣成功了吗？耶稣没有成功，因为他们不高兴，他们不开心，他们想要捉拿他，只是因为百姓很多，他们怕生乱，就默默走了。
但是从十三节之后，他们又有第二轮、第三轮、第四轮的辩论，我们以后再来谈。耶稣再一次宣告天父的主权，但是却没有得到太多愿意响应的人，没有得到愿意全然降服在主旨意中的人。耶稣再一次在圣殿的专业宗教人士当中，看见了人们有好多的聪明，有好多的计谋和方法，想要保有，甚至想要膨胀自己所拥有的，而他们却忽略了这一切都是来自于神。弟兄姐妹，若我们的一切都是来自于神，我们永远不会失去什么。我们唯有把我们所拥有的当成是我们自己的，不是来自于神的，我们用尽心机的保卫、捍卫，甚至膨胀，防止别人窃取。你知道吗？我们生命的主权在上帝的手中，我们永远不会失去什么。这群犹太人，他们没有听见，或者他们故意忘记了天父对耶稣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他们至终会失去他们所拥有的。这群犹太人至终会失去他们选民的身份以及上帝的恩典。在 X 档案里面，那两个男主角，一个是心理学家，一个是医学博士，他们两个人代表了两种截然不同世界观来看待他们所遇见的所谓的刑案。同样的，来到上帝的面前，上帝是一个奥秘，但是这个奥秘已经向我们显明了，我们必须换一副眼镜，全然的才能够全然的降服在主的面前。如果你觉得这种全然的降服，你说是一种走火入魔，是一种非理性的要求，或者你说哎呀，人在江湖身不由己，求主调整我们的眼光，注视上帝，而不是只注视自己的需要，注视耶稣基督在我们生命中的主权，而不是注视我们自己双手所抓住的东西。耶稣的比喻所要点出来的就是，谁可以成为你生命的主呢？谁在你的生命中握有主权呢？若我们处心积虑的想要夺取或者想要占据这个权利，至终我们会失去一切，至终我们不是那个体贴主心意的人。耶稣仍然在寻找，在耶路撒冷城里面仍然在寻找体贴他心意的人。他找到了吗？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找到，后来他会找到。我们之后要继续看耶稣如何在耶路撒冷城里面找到了他所 体贴主心意的人。但是愿我们在今天和此刻听见耶稣的话，让我们注意在耶稣基督在我们生命中的主权胜过我们自己所拥有的需要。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愿你教导我们全然的降服在你的面前，愿主更新我们心中的眼睛，或者是那副眼镜。主啊，可以被你吸引，单单的注视你，然后我们就发现，主，当我们承认这一切都是从你而来，我们的生命就得到释放，就有喜乐，因为我们再也不会被夺去任何的东西。我们向主仰望，求主教导我们，同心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